好，好，现在我们来示范要怎么去打这个水洗牛皮的这个扣环。那我们现在打的是像这个地方，好，这个 OK。那基本上你先准备一个水洗牛皮之后，我们有几个零件，第一个是这个长得像是高脚帽的，然后再来是一个像 washer 的比较平的，然后再来是一个钥匙圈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做。我这皮就先把它折过来，基本上孔洞又是对着的。好，那先对完中间这个孔洞之后呢，就记得先套上这个钥匙圈，套进去之后就把它再对齐。好，这样对齐之后，3个孔洞就把它对齐。好，对齐之后，接下来我动作我会先拿这个高脚帽的，就把它从正面，好，这个是有字的是正面，把它穿下去。好，穿下去从背后翻过来之后呢，这里我再套上这个像是垫片的。那这个它有分正反两面，你要找到比较光滑、比较有凸起的这一面。好，这一面这样是正面。好，这边就把它套到我的环上面去。好，这样压紧之后呢，好，我就准备好。这时候我会左手拿着，右手这时候我们拿这个机器，拿这支钳子。好，看到这个地方上面有个记号，这个就是帽子的记号码，所以代表这一个地方就是放帽子的地方。所以这时候呢，我就会把它倒过来。好，帽子现在朝下，刚刚这个地方是正面的帽子，所以就要把它放进去里面，好，把它对齐。对齐之后，好，这样对着，只要你这样如果对齐的话，你整个是可以在那边松松的滑动的。那这时候就用力把它压，那没有什么声音，就是把它压紧，好，放开，这样就完成了。好，这样就扣住了。OK， 这样就完成。那有些设计会是像是这种的，如果今天你拿到这个高脚帽，它背后是有这个算是有那个锯齿状的，这个是可以直接压的，就不用再套那个 washer 的形状。那套完就会像是这个样子。好，这个也是可以，两种都可以，让大家参考一下。好。